哦，你莫是那个给老公你们盖新房子了？我这个家有特别多东西了吗？嘿嘿，我就晓得肯定有点说话了噻。啊！这个你是对是哪的嘛？都跟你说了，你才不看表面，我把这个是为了加些辣椒在里面。哼，我还不如按照这个游戏最起码如此。这个一升级就可以领2.9个月福利，给我们好多多了。哇，这么好玩的游戏，你给我算了，咱俩一起玩嘛。他真香啊！哇，感觉